哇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大家好，我是乡村阿伟，今天又来进货了哈。看一下日期哦，手机忘了放了一个。看一下，一跑到竹林里就捡了那个肉，前期人家挖过的，笋就在这里，你看，可能不会很大哈。盘它，盘它！这个土质可以哦，下了点雨哦。金平笋可以哦。可以，找到竹兜里面去了。可以，这个好挖。这个是捡肉的，肯定好挖。哦，切掉它，上货。哇，你看这个，可以吧？是吧？挺漂亮的。拿下！镜头拉过来，看这个鼓包。哇，把这都切了。那就往这边来了。大人，漂亮，大6分了，大鼓包，手指都放得进去，看它。出来，开始了，哦，手伸出来了。这边去，哇，大货！这里还有个，诶，就往上面这根了。这个根啊！不得了了，看边上。哇，漂亮吧？真大，1斤多，整王今天的。啊，鼓包哈，这个裂比较小一点，这个很明显。
慢点，就出来了。哦，哇，漂亮！哇，笋羹漂亮哦，好嫩哦，这个笋羹。好多石头。哇，还可以哦，还可以。金货，金货。这样切吧，切了算了。哇，这个。哦，这个大。哇，这里好像还有一个。上面还有一个。哇，这个100%呀！哇，这个舒服舒服舒服。这下了一场雨，这就收更多了。这货呢？哇，还是不然，越晚出来笋越大哦。风浪越大雨越贵啊。是。还在里面，大货这个应该。哦，轻一点的，还没出来啊？对。哇，长歪了这。这个翻车了。翻车是不可能的，这种月份100%。哦，好，切。哇，又收获一枚亮货。没事。现在笋都越来越大了。哇，阿伟哥，今天怎么挖那么多啊？牛逼哟！明天可能又要休息喽。哇，牛逼牛逼，不得了不得了哦！高手就是高手。哇，厉害厉害！哎呀，好了3袋哦。几点钟呢3点多。哇，牛逼哦！看一下日期。哇，不得了不得了！这个等一下不知道怎么回去哦，你来背哦。行行行。哎，看一下日期哈。11月24日哈，3点17分。可以可以回去了。牛逼牛逼！休一下。哇，今天现在笋都大了哈。今天这边呢，挖的笋相当 OK 哈。相当哇塞！上山容易